连接金门与厦门的小三通因疫情停航两年多，何时重启引发关注。金门县长杨振武23号表示，从防疫旅馆、防疫能量和疫苗覆盖率来看，金门已达到免疫环境条件，可以适度开放小三通。金门县政府已向民进党当局递交计划书，争取清明节期间复航。金门县长杨振武指出，金门县政府已在争取小三通的清明专案，目标先以县级民众为主，实行象征性破冰，后续才有可能逐步恢复。这个专案的复航呢，原本是希望能够在春节，以春节专案来实施，但是大家也晓得，因为春节期间，因为 Omicron 又严峻，所以我们又把这一个小三通复航的时间暂缓。我们希望随着条件的提高，疫情的和缓，我们希望能够把原本争取在春节能够实施的小三通专案，能够争取在下一波返乡的高峰，也就是清明扫墓返乡高峰来实施。台湾方面陆委会回应表示，将检视相关内容，并会同整体情势综合评估。小三通的客运这个复航，除了考量这个整体的疫情的能量、旅运需求、金马民意外，要特别针对金马当地的防疫跟医疗量能，以及涉及两岸互动这些复杂的因素，整体来做考量。小三通是大陆台胞、陆配及其子女等回家最快捷、最便捷的黄金水道。2020年疫情发生以来，是民进党当局单方面中断了小三通。如今两岸疫情形势已经趋缓，早日复航小三通是两岸民众的迫切期盼。整个小三通停航已经两年多了，在这两年期间呢，随着疫情的反复，在金门来讲，我们乡亲最关切的一件事情就是整个小三通它的整体的状况。那我们金门县政府一贯的态度就是在整体防疫无虞，同时在疫情可控的情况之下，只要具备的条件，我们就会全力的来推动。